如果你正在因为睡不着觉而感到烦恼，或者在入睡后不久突然醒来就再难入睡，亦或是因为身体的某些病痛而影响睡眠质量，那么希望这个冥想过程能够帮助到你。欢迎来到喜乐的健康360，我是喜乐 Hildy。今天喜乐要带领你跟随我的声音，进入一段深度的睡眠，并且在睡眠中领受身体的医治与修复。请选择一个安全舒适的、不被打扰的睡眠环境，穿上宽松的衣服，关上所有的光源，远离电视、电脑。选择一个舒适的姿势躺下来，将双眼轻轻闭起来，让你的心安静下来，将注意力从所有生活中的杂念中抽离出来，转移到当下，转移到你的身体上。首先，调整一下呼吸，使呼吸的节奏尽量均匀，像海浪一样一起一伏。现在将呼吸节奏逐渐放慢，慢慢吸气，慢慢呼气，试着让呼气的时间比吸气时更长一些。下面我们一起用478呼吸法做几个缓慢的呼吸。478呼吸方法如下：首先将舌尖抵在上颚，从嘴巴吐出所有的气，再慢慢用鼻子吸气，吸气时默数4秒，之后屏住呼吸，默数7秒，最后缓缓从嘴巴吐气，同时默数8秒。下面我们一起做3个循环，舌尖抵住上颚，嘴巴吐出所有的气。开始鼻吸，2、3、
4屏气2、3、4、5、6、7口呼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吸气2、3、4屏气2、3、4、5、6、7呼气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吸气2、3、4屏气2、3、4、5、6、7呼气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现在恢复正常的呼吸节奏。你是否已经听到了海浪的声音？是的，你已经来到了一个温暖的海边。这时已是傍晚时分，气温非常的舒适，夕阳西下，映红了天边的晚霞，映照在海面上，非常美丽。你完全的放松自己，任由海浪冲刷着你的忧虑，冲刷着你身体里所有的疾病。扫描一下身体中不舒服或者有病灶的部位，想象着这些部位被海水不断地冲刷着、清洗着、洁净着。海浪带着宇宙间无限的能量，它可以将石头冲成圆润的鹅卵石，同样的，它也可以冲走你身体内的一切疾病。你身体里的病灶在逐渐的变小，变小，越来越小，直至完全的被冲刷干净。
海风轻轻地吹在你的身上，温暖舒适。成群的海鸥在你耳边轻声歌唱，你的身心灵非常的放松。在放松的状态下，领受来自宇宙源头那里超自然的医治与修复。